袁景从箱子里拿出瘦身产品，全部来自东南亚，外包装上画着柑橘、百香果，有的则是奇异果、苦瓜或是咖啡等风味，标榜自然萃取。但警方调查发现，这一些瘦身产品里面都含有四级毒品西部曲名成分，其实一点都不天然。网络贩售来路不明或标榜快速瘦身减肥产品，恐掺杂我国列管制第四级毒品西部曲名成分。刑事局重大统计，光是112年6月到今年5月，在中彰投地区就发现不少人从泰国、越南、柬埔寨、马来西亚等国家寄送来的瘦身产品，其中14件里面被验出含有毒品成分。订购的这14人，有的从网络购买，有的是请当地亲友代购，包含台湾、泰国、越南、马来西亚等人，通通因此触犯毒品运输罪。然后他是透过越南籍的友人的介绍，才知道说这个产品具有瘦身效果，所以张姓的范闲啊，透过网站然后向国外购买之后啊，寄送来台。钟大说，西部曲名是中枢神经系统的食欲抑制剂。今年4月查获一名台湾籍女子从越南进口的大批瘦身产品，重量10公斤，多达360包，触犯毒品运输罪名，除了可处500万元以下罚金，恐怕最重还得面临5年以上12年以下有期徒刑。TVBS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